台湾的霸王丸店很多，但是我们来看台中这间霸王丸店，除了霸王好吃，老板更是大有来头。他是威廉波特少棒史上10大最佳球员之一的陈昭安。1979年，作为埔子少棒队的主力投手，他代表台湾参加世界少棒大赛，投出了6局18次3振的完全比赛。后来因为受伤，走下投手丘，脱掉了球衣。如今他手里的棒球变成了霸王丸，但他说他还是有未完的棒球梦。霸王丸的2碗，几碗？一碗。蒸汽溢出的筋头肉圆是陈昭安现在的挑战。谢谢啊！曾在世界少棒赛中投出完全比赛的金币，如今手里紧抓的不是棒球，而是肉圆的食材。与后腿那一块的瘦肉，蒸的时候它需要油脂去搭配，这样吃起来就是有很自然的感受。口里说的也不是棒球筋，而是料理配方。再来，米的成分是80%，20%的地瓜粉。外皮就是要让人家先吃的有一种类似很 Q 弹，然后又不失美味跟视觉的感受。但对棒球的热情却仍在他的弹指之间。一好球，默念都是讲说一好球，两坏球，所以说有人就在后面偷笑，都会讲说那都是坏球。放得下，笑得开，这段路陈昭安走的颠簸。因为1979年的那场中华对意大利之役，还是那么鲜明的刻在脑海里。那一天投到第3局的时候，刚好9人吃完都3振，然后我就投，结果对方挥棒落空，我也不知道我已经完全3振，也创造世界纪录，但我得到掌声，全场都站起来，然后对方的 uncle 啦，对方的教练啦，对方经理啦，领队都跑来跟我祝贺啊。12岁的陈昭安一战成名，却也埋下过度使用手臂的阴影。高中时手臂受了大伤，加上家道中落，中断他的升学路，更打碎他的棒球梦。我曾经也应征过场务的那一种工作，种草啦、打扫啦、清洁人员，但是好像因为有这个18K 的光环，好像是请不起。沉重的18K 光环压得陈昭安不敢面对社会，一度选择颓废放弃，穷到得和孩子共吃一碗泡面，摸摸口袋。找不到50块钱可以买一个便当，然后好在20年前有朋友帮忙，陈昭安顶下这个肉圆摊重新来过。陈教练啊，这里附近的应该都知道，当年威廉波特还上过新闻嘛。如果不是老顾客，真的很少人能说得出这个卖肉圆的辉煌事迹。上门的原因不是棒球，而是合口味。好吃，而且重点是它不会有很多油耗味。知道老板的纪律？哦，不知道，因为我是后面才开始认真看棒球的。放下牛皮手套，走出球场，投手丘留下壮志未酬的棒球梦。面对命运的捉弄，他一度意志消沉，不愿意提起褪色的光环。之前人家跟我谈这个，我都转头就走了啦。那时候都一直在闪避这一个区块。陈昭安是谁，对他来说不再重要，只要客人一口接一口，能把生活填饱，这就够了。但历经岁月沉淀，如今转念，曾经发光就是生命里的荣光。到后来，这也释放是说，我为什么要贬值自己？客人谈也好，或是客人想请教的，变成一直在找回那一种感受。我跟你讲啊，你说不会开心、不会愉快、不会很爽，都骗人的啦，真的很开心呐。来试试哦。送往迎来一瓢一勺，陈昭安面对的是最平凡也最真实的人生。收了摊，陈昭安还有个地方要去。不务正业时间，来一杯，抬脚，徒弟，
熟。不能再打球的苦，陈昭安还记得，因为棒球的 DNA 依旧在他血液里跳动着。德美，德美，德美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快，快速跑！为什么叫不务正业？我要的不是靠他来现实生活中可以让我安定的生活，我只是想要去以我的经验去传承。现在担任国小棒球队的教练，陈昭安仿佛又回到威廉波特，但他心里很清楚，他不再是那个金币投手。我曾经在威廉波特拿过世界冠军，然后我很想说带一支国小少棒队去打个冠军回来，这个恩地好像很完美。现实造就我必须要屈服，斗志我确实是没有，但是斗魂我还存在。早过了知天命之年，看透了人生风景。陈昭安说：“如今见山又是山。”现在的他又找回对棒球的热情，希望还能为台湾棒球尽一份力，培养新生代带着不灭的棒球魂，重新站上人生的投手丘。他的心境永远在刚开始的一局上。好，啊啊，超棒的，很爽，超棒的。